小 S 在2024年第一天上传了自己跨年的影片，不止第一时间捕捉到101烟火，还直接在大马路上开启演唱会。为大家这首，为大家带来这首，美酒加咖啡，我只要喝一杯。妈，美酒加咖啡的第三句是什么？美酒加咖啡，我只要喝一杯。然后嘞，只要你想起了我，就会有第二杯。在2023年的最后一天，献给大家的歌依旧老派。代表我是一个很念旧的人，所以现在几分了？几分了？还有两分。那再为大家带来一首《今夜的红镜头》，投给爱人早餐。哎，滴答，怎么办啊？那种老歌我都只会唱两句。要来了吗？妈，你可不可以先往右？今年会比较漂亮吗？6 5 4 3 2 1，开心的有你。美酒加咖啡，我只要喝一杯。小 S 在发文中写着，影片中我好像只顾着唱歌，忘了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还要健康平安哦。网友也笑说，这歌单真的很有年代耶，爸妈听了很喜欢。